那我要用的图呢是，我们要做人体那个角色，所以我现在要开始把要用的参考图拖进来。那我就直接用这一个来制作，好，就是用这一个来这一张，好，这一张。那首先呢，你先看一下它大小，1300×743，好，1300×743，所以我已经知道它多大，你就直接在 Font 视窗。好，然后 Create Plan 平面，使用键盘输入，直接使用这里的键盘输入，743×1300，哎，这样会很大，这样会很大，哎，没有很大，743，因为我们的系统，哎，是英寸，所以现在进来是743英寸，好，743英寸，也许你可以改成74.3，英寸，然后130，只要那个比例是一样就可以了。好，这样 create 一块，这块就出来。好，那不需要网格，就不需要这个网格，删掉，拿掉。好，OK，然后呢，就直接把我要用的图往上拖。好，就直接往上拖。那记得一件事情，不要这样子拖。不要这样拖，你这样拖会拖到背景，这样拖会出现这个，他会问你是要丢到视窗背景还是 render 的背景？render 的背景就是我们上其中作业 HDR 背后看到的那一个，好，所以你不要空着这样丢，空着丢丢不到东西，一定要实体物件才能丢到这个上面。好，所以丢上来以后，我是不是已经有正面？那其实这一张图呢，我不需要背后背面这一张，其实我不需要背面做参考。那打开移动指令，把它拉到地面上，好，差不多就可以了。我们没有要求非常的精确，因为模型做完再来调。好，那这个地方还有两种操作方式，我现在选择的是比较简易的操作法，就是，理论上你应该要进 Photoshop，把这个人截下来，这里取在那张图的正中心，然后呢，侧面截下来，取在图的正中心，然后回来这里把它拼成 L 型，就有前视、侧视，我才可以做模型嘛，标准的做法。那在这边呢，其实我们不需要那么累，就是因为我们只要对到差不多就可以用，那所以呢，这边我们采取简易的做法。我在这一个上面呢，给它一个指令，slice 切片工具，切片工具，进入切片工具的次物件 slice plane 切片。然后把这个切片转90度，好，转90度，然后底下你就会看到可以切前面、切后面，看你转哪个角度了，因为它是根据你转到这边的话，它的前后就会相反，所以看你的位置，那我就可以这样子切开，只留下这个部分。那，然后我就可以把它搬搬搬搬搬，先把它变，哎，不要变半透明，全画面来看，这里是不是中心线？好，刚好这个有这个可以对，所以差不多差不多差不多，好，可以了。好，那角呢？差不多，刚刚拉的好像刚刚好，所以好了，正面就好了。这样很快，就比较容易做到这个部分。那侧面怎么办呢？按住 Shift，锁角度是开着嘛，那离开次物件，离开这个次物件，一样旋转，按住 Shift，转，这个是正面，对，我要侧面，转90度，OK。那这个要作为侧面，就把它搬搬搬搬来这，反正只要在正上方看这个 L 型，
好，正上方看是个 L 型的结构就可以。那切片的位置做一下修改，侧面要出来，而且手还要出来。我希望看到手，因为手到时候我们还需要拿这个手来做对应。那背后我就不需要了，因为背后等到时候如果你有需求才拉背后，但是这个时候不需要，所以我大概到这里切到这。那前面这里是多的嘛，再来一个 slice。再来一个 slice， 再进次物件，转90度，荧幕 top， OK， 移动，好，那所以我现在就可以得到这样子的一个架构 L 型出来了，好 ，L 型就出来了，那然后一起圈起来往后拖，我们的位置要放在这个地方。好，还有我自己操作的习惯了，当然这个档案也是我自己的操作习惯，还有我画图的习惯，都是 right 右视角这个角度，所以我会全部抓起来一起往后拖，拖到这个人站在世界坐标中心。好，那这块板子呢，反正只是这对位置，你把它搬得更后面一点没关系，搬得前后一点关系都没有。反正搬到后面一点，所以 L 型的架构出来可以画。那如果你是坐车子的话，就要再加一片地面，就是因为汽车、飞机哈，就有上前和侧三个角度。那人呢？人因为我们大概只要对正面跟侧面，上面看下去其实不太特别要对，所以我们不需要一定要放上视图，那就要到这个样子。OK， 所以如果你选择使用的是我给的那种图的话，那你这样子就会得到这个呈现。那如果你选择用，因为这些都是一张图里面全包，好，但如果你选择用，如果你自己做，或者你在网络上找到已经整好的reference 这种，好，那这个就要自己对好中心，对好中心，尺寸大小自己要记得，360、760，也许大小不一样，但是高度应该都一样，那就要做两片自己对，好，在里面对，那我现在用的是直接裁切的思考逻辑，好，那这个都可以用，好，